我传错人了，靠腰，我传错人了。可怜呐！我来救你。哥，我在听中都不能看你实况，只好怎么我又场空干加油啾啾。你总是说我想回家，然后转身淡淡的笑。你总是说好累，好忙。什么时候我们可以聊一聊？哎，可不可以让你的不快乐？只是想关心你呀。哎呦，我哎。前面我不会唱，哎，不要飞我 ，OK。音浪太强，不晃会被撞到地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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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抽离身体，放开自己。地心引力抓不住你。快点复活！快点复活！不是怎么这么久？怎么这么？喂，突然爆了！可怜呐！踩地！我爱你！为什么这场又输了？为什么输了？我又要空盖！你又硬不起来，要怎么插进去？不插进去要怎么怀孕？快点，君君，快点！你们推快一点！对，推快一点！Sorry， 不要发呆！推快一点！你们推快一点！你们不要不动！推快一点！你们推！别猜，让他空干！这些人他妈的有。